我们要继续讲关于圣经论的另外的一个部分，那就是关于圣经没有错误这个问题。那所谓圣经没有错误，就是指原本的圣经、原文的圣经是没有错误的。那么今天的教会里面有一种无误论，是叫做有限无误论。我或许你听过人家这样告诉你，圣经在救恩的启示。 在神学的启示上是没有错误的，但是圣经在这一个科学历史上是有错误的。那弟兄姐妹，我们不能够接受这样子的论调，为什么？那这是很好笑的，这也是很可怜的，就是为什么？因为如果在神学上没有错误，而在历史且科学上可以犯错误，这样的神，这样的启示，我们怎么能够接受？ 如果神能够在科学跟知识上犯错误，那么在神学上面也有可能是错误的。所以我们要介绍无误论，是介绍什么？完全的，从救恩到科学到历史，圣经的启示没有错误。那这是整个圣经无误论的根基。好，我们看看大公教会主流神学家怎么看圣经。 那我们看奥古斯丁说，圣经原文毫无错误。马丁路德说，经文未曾错过，经文不能错，也不能自相矛盾。加文说，圣灵是莫感者，又是诠释者。既然圣灵感动圣经的作者。 也必然感动后代圣经的读者，所以圣灵和圣经同为上帝做见证。可见圣经是自我的证实，自我的诠释。那加尔文讲完了之后，为约翰威斯理说：如果圣经中有一个错误，就可能有一千个；如果圣经中有一个错误，就并非来自真理的神。所以我们必须相信圣经是。 没有错误的。那让我们提出几个原因，为什么我们一定要相信圣经没有错误？如果我们相信有圣经有错误，弟兄姐妹启示上圣经的上帝就不是全知，就不是全能，就不是真实的。如果我们相信上帝是全知全能更真实，那么他启示圣经还是不会有错误的。所以启示圣经的上帝才是全知、全能。 跟真实的那全知，因为如果他只知道基文，他不知道科学的事实，他不知道历史的发展，那他就不是全知的神。如果他在科学跟知识上会犯错误，他跟你跟我都一样，但是他不是，他是神，他是全知的。 他是全能的，就是当他启示的过程里面，他的能力能够保守圣经的作者在写这些经文的时候，写这些字句的时候不会犯错误，不会犯上毛病。我们在上个礼拜提到，我们领受的启示是注之注句，就是神按照他自己的灵，在这这他的灵在圣经作者的心中感动他们。 同时，当他们选择用字的时候，神也感动他们。虽然他们可以自由表达他们的这一个呃风格，但是所选用的字也在神的监督、监察跟漠视之下。既然如此，怎么能够会有错误呢？如果神所启示的圣经有错误，那它不是真实的，它是虚假的。 因为他如果是真实的，他就必须确保他所启示的真理是真实的。那我们就要明白这个很基本的观念。第二，圣经没有错误，圣经才是特别启示的真理，才能成为权威性的经典。那我们说过，我们把圣经放在最高的权威。你能够相信一本有错误的圣经吗？你能够让一本有错误的圣经？ 做你的权威吗？当然不能够。今天你要大巴士，你买一本巴士指南，一本巴士指南两块钱。如果里面印的全部错的，你会买吗？不会，你会相信他吗？你要去江你一百五十二号大到巴厘巴去，本来要去江你跑到巴厘巴去，另外一两人你看明明写猪笼，你一上车到 airport。 你可以相信一本指一本巴士指南里面有错误吗？你不能够。你买巴士指南两块钱，你都要确保什么？确保它准确无误。何况一本圣经要告诉你去天堂地狱的事情，永远的事情，你可以随随便便接受它是有错误的吗？不能够。今天我们很多理性上很大的毛病，我们有时候发现越有越有时候人越聪明，越反被聪明误。 这些很聪明的人竟然会说出圣经是有错误的。如果有错误，我们很担心。你不知道他错在哪里，你不知道到底哪一点你信错了。如果你不知道的话，有一天你死了到天上的门的时候，上帝不让你进去。你说为什么不让我进去？你明明告诉我的。对不起，我不是这样写，那个人抄错的。 那个保罗写错了，你你还是到第一里面去嘛？你明白吗？那个危险性是很大很大的，那我们不能接受，神自己也不允许圣经是有错误的。我们提到抄写的错误是有可能，数字有可能，一些的地地方上的名称有可能，但是我们说过，圣经学者告诉我们，嗯，在救恩论上面没有一个地方出现错误，那是抄写，但是原文的圣经是。 绝对没有错误的，我们才能够成为权威性，不然怎么成为权威性？第三，圣经没有错误，耶稣对圣经的肯定及见证才能成立。耶稣是上帝的儿子，是不犯错的。耶稣来世界上做什么？约翰一书五章二十节告诉我们，我们一起读，我们知道上帝的儿子已经来了，并且赐给我们悟性，使我们能认识那位真实者。 我们也在那位真实者里面，就是在他儿子耶稣基督里面，这一位就是真神，也是永远的生命，使我们能认识那位真实者。主耶稣来，要使我们能够认为认识那位上帝，那位启示圣经的上帝。所以，当耶稣在世界上的时候，耶稣教导圣经，耶稣引用旧约圣经，耶稣提到旧约圣经的人物，耶稣提到约拿。 的神迹提到越呐，怎样在鱼的肚子里面的这个是历史的事实。如果圣经有错误的话，那表示什么？耶稣所讲的也有错误，连耶稣也不知道这是真是假的，连耶稣耶稣也不知道这是对是错的。如果耶稣不知道，而他引用的时候，那他犯了错误，一个会犯错误的耶稣，怎么是上帝的儿子呢？我们知道，在以赛亚书的争论里面。 很多学者提出两个以赛亚、三个以赛亚，为什么他们提出两个以赛亚、三个以赛亚？因为他们没有办法相信以赛亚在七百年前要预言，再过几百年后，大概三百年后要出现的波斯王古列的名字。他们他们认为。 以赛亚不可能写出古列，古列是三百年后的人，他怎么可能写出他的名字？所以认为是有第二个以赛亚，后来的人，后来的以赛亚跟他写上去的，后来的以赛亚再写第二个段落。而耶稣讲以赛亚书的时候，耶稣是以一个以赛亚的观点来讲。而如果这些神学的圣经的学者他们这样子讲是对的话，那耶稣就错了。而耶稣错那是大事。耶稣如果是错，我们。 不用信靠他，他不是真神的儿子。耶稣不会犯错，我们相信圣经是没有错误的，这一点我们要确定。因为如果耶稣有错误，耶稣就不是神。那耶稣是确定肯定，圣经是无误的。第四，圣经没有错误，才能够避免信仰的偏差以及异端的产生。人不可以随意否定其中的真理。那弟兄姐妹，如果 圣经有错误，那很多人可以随时起来讲，我不相信亚当跟夏娃历史这个堕落的历史的真实性，他可能那一段是错的，可能是记载错的。蛇怎么会讲话？你有生之年有没有看过蛇讲话？没有，所以不能相信。我想那个是错的，大概不是蛇，那个是魔鬼化身啊，魔鬼化身这个个人的样子，不过跟那个人很像蛇罢了啊，所以就是这样子能够随便否定。 那另外，如果圣经有错误，人可以否定。月拿三天三夜，月拿在那个鱼的肚子里面，人可以否定。但是我们知道圣经没有错误，我们不能够轻易的否定。人可以否定摩西写五经，人会说耶摩西的时代哪里有文字可以给他保留下来？那今天很多的人。 有这样子讲，但是后来证实，考古证实，这些人讲错了。摩西的时代已经有这个文字的记录了。我们就看见，人如果圣经呃不是无误的话，人就可以轻易否定了很多圣经的真理。那么，所以你看见保罗怎么说，在帖萨罗尼迦前书二章十三节，我们也为这缘故不住感谢上帝。 因为你们接受了我们所传的上帝的道，不不认为这是人的道，而认为这确实是上帝的道。这道也运行在你们信的人里面。所以我们讲到，根据一本没有错误的圣经，所以我们的立场是什么？圣经是没有错误的，圣经是不能够有错误的。在原文的圣经，在救恩，在科学，在历史。 在所有的记载里面是不能有错误的。如果你认为有错误，你好像有错误，那是因为我们的理解没有办法理解，因为可能考古还没有给我们证据。但是再过了五十年，再过一百年，要证明是我们是错的，而圣经是对的，所以让我们明白这个真理。 接着下来，我们谈一谈这本圣经怎么来到我们当中。那圣经在写的时候，经过了一千六百年，那以后怎么编串成六十六本的圣经呢？那这就需要正点性的过程。那正点性的过程是神的灵自己的工作。那很多的经典流行在当时候的世界里面，神自己的灵感动人，感动当时读圣经的人，教会也好，文士也好。 他们经过了一些很严谨的审审查之后，或者很严谨的了解整本的圣经的时候，他们编创了这六十六本的圣经，我们叫做正典性。好，有三个主要的条件要成为被接受的经典，那不是你随便写写他就接受了。他有三个很重要的条件。第一个条件就是说叫做第一个测试，就是权威性的测试。 那什么叫做权威性的测试呢？就是不是普普通通人写一本书就可以接受了，不是普普通通人自称为领受骑士就可以接受了。那写这些圣经的人，旧约圣经必须是以色列人的领袖，好像摩西是以色列人的领袖，萨摩尔、大卫、以赛亚，那这一些人都是他们当中宗教也好，政治也好。 呃，军事也好，他们的领袖不是随随便便可以写圣经的，所以我们看见他们有这个要求。新月圣经呢，必须具备有使徒的权威或者使徒认可的作品。那使徒的权威就是保罗是使徒，所以他有权威写；彼得是使徒，他有权威写。但是路加呢？陆家不是使徒，不，陆家有谁做后盾？ 有保罗做后盾，他跟保罗一起履行布道，保罗认可他的作品，他是记在跟保罗一起布道宣教的记录。以后他自己编、自己收集资料，再写成《路加福音》，他被接受成为经典，因为他跟保罗的关系非常的密切。马可不是，马可不是，呃，这个使徒，但是为什么他写的《马可福音》可以被接受？马可跟彼得是同工。 所以马可曾经带彼得制笔写过一些的书信，所以马可的权威的建立在彼得的背的的这个权威的上面，一定要有这个渊源的，不可以随随便便写了一本书那就是圣经了。所以你知道是很严谨的、很严格的，叫做权威性的测试，不是呃忽然间跑出一本书、流传一本书，大家就相信了，不是，要有权威性的测试。第二。 它必须有独特性的测试。什么叫做独特性的测试呢？就是书卷的内容必须具有属灵的内涵，具有内部的证据显示它是上帝的模式讲得更简单一点，当书卷在教会流行的时候，大家读的时候，你读我读，我们都读，读了之后有一种什么感动？读了之后有一种什么？觉得这是神的话语。读了之后有一种体验。 这真的是上帝的话语，有这样的一种体验。那么一个人体验不够，一群人体验不够，是很多很多的教会的弟兄姐妹体验。一个短时间的体验不够，是一两百年的时间读了之后，真的是有神的话，有神的话语的那一种力量在里面。那他们就把它接受下来，明白吗？这叫做独特性的测试。啊，如果读了之后，读几次。 就哎，原来是这样啊！你去书籍买书，你要小心，有一些书你站在那边翻的时候，看目录、看前面、看后面很好，很值得买。等到你买回家了，坐在那边看，你就不值得买了，就觉得不好看了。所以很多书在表面上是很好，坐下来就不好看了。那很多同样的，更何况时间是一个考验，今年很好读的书，明年可能过时了。 后年可能不再有人读了，不再有人问津了。但是，一本好的书可以经过时间的考验，圣经更是如此。几百年、几千年，他们需要经过这些考验，所以独特性的测验。所以，除非他出自于神，如果他不出自于神，他怎么有这种力量呢？人写的书就是人写的书，神写的书就是神的书。神的感动力跟人的感动力是不一样的感动力。所以我们。 要明白有独特性的测试。第三，有教会接纳的测试。那我要先给弟兄姐妹明白，教会没有资格来决定哪一本书是经典。决定经典的是上帝的灵，神的灵启示感动人写圣经。教会没有那一个权威来决定哪一本是经典。那教会做什么呢？教会认定、发现。 认可同意这些这这一些的经典，不是因为教会的权威来决定，不是因为圣经是超越，圣经是神的启示，所以教会的那一些领袖只能够知道说这是神的这个经典，他们不能够决定这本是那本不是，这本是那本不是，他们不能够这样决定，他们让神的灵自由运行在时间里面，所以我放教会接纳的测试。 所以，如果一本书一些教会不接受，他们就不能够成为经典好了，你们就明白，要成为六十六本经典不是这样容易的，那是几百年来的工作，一直到主后差不多四百年，圣经才完全定下来、奠定下来。那六十六本的圣经，但是我们要感谢上帝、神的灵自由运行在人的当中。 使到经典经过几百年后定下来，就成为我们今天手上的这一本圣经了。让我们稍微了解圣经怎么来到我们的手中。啊，很多信徒有种错误的观念，以为圣圣经好像出版社出的书，一年内写完印完全部印出来，不是几百年的鉴定才产生的。第一，上帝的心意要向我们启示的，就通过启示到人的思想里面。 啊，上帝的心意通过启示来到人的思想里面，在人的思想里面，神通过漠视就变成圣经的原稿啊，所以启示、漠视成为圣经的原稿。圣经的原稿经过正典性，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三个测试：权威的测试、独特的测试、教会的测试，就产生六十六卷。 汇聚成书，那就是我们今天所用的圣经。好，这本圣经呢，经过圣经的鉴定学。那圣经鉴定学是什么呢？就是要确保手抄本的准确性，叫做圣经的鉴定学。圣经鉴定，那圣经鉴定学就是一些的原文的学者、语言的学者，他们。 读圣经，他们发现手抄本当中差异之间有什么差异，他们做出一些的研究，然后确定这本圣经的确是这个呃大部分的手抄本都是在这一这一段里面都是一样的，这个叫圣经鉴定学。经过了圣经鉴定学，就产生现代的希腊文跟希伯来文的圣经。好了，有了希腊文跟希伯来的文圣的圣圣经之后，通过翻译。 就成为现代版本一本圣经。所以今天你手上拿到的中文圣经也好，英文圣经也好，就是经过什么翻译了，从现代的希腊文跟希伯来文圣经的翻译而产生的。接着下来呢，通过光照跟解释我们的思想，光照我们的思想，解释了我们的思想，就产生什么？产生应用。而这个应用呢，就。 改变我们的生命，而我们的生命改变呢？在分享的时候，我们就能够改变这个世界了。这就是整个的流程：从上帝开始，通过启示，在我们的思想里面，通过末世把它写成圣经的原稿，通过正典性把它变成六十六本，通过圣经鉴定学把它变成现代希腊文、希伯来文的版本，通过翻译。 变成现代的版本，各种语言的版本，在通过光照跟解释产生我们的思想，在通过应用我们的生命改变，最后分享的时候，我们就能够改变这个世界。我们感谢上上帝给我们一本圣经，这是很特别的神的启示，所以让我们珍惜我们手上的圣经啊，经过许多的人我们才能够得到的。我们今天很有福。 我们活在一个二十一世纪，很多东西都是印了就有了，所以圣经每个人都能够轻易的买到一本。我相信你家里不止一本圣经，我相信有些信徒是圣经收藏家，出什么新的圣经他就买，出的什么圣经他就买，各种各样的版本几十本，大大小小的，而且你到处都可以找到圣经，你客厅也有，房间也有。 那么你的车上也有，我想我们好几本圣经，你要感谢上帝。以前的圣经不是这么普遍的。当圣经在手抄本的时代的时候，圣经是一本很多的人，整个教会的人怎样才看的？所以就靠着通过阅读诵读的。我们今天有圣经，所以让我们珍惜这些圣经。我看过一个教会历史里面提到。 最初有一本圣经出来的时候，他们就用铁链把它锁住，然后锁在一个角落。你要看可以，它是铁链锁住的。今天我看没有几个人把他的圣经用铁链锁住。你锁住的东西都是价万，你锁住，你锁住的东西是你不会把圣经。因为今天很普遍了，我们感谢神，神给我们这一本圣经。